主料：排骨300克，玉米200克。辅料：油、盐、干贝、香葱。准备时间：10到20分钟。制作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将排骨洗净切块，将排骨放入汤锅内，煮至沸腾时撇去浮沫，继续小火慢熬。干贝清洗干净后加入排骨汤中，玉米清洗干净，将清洗干净的玉米切成小片，排骨汤小火熬煮约30分钟后加入玉米，大火煮至玉米熟，出锅前加入少许葱花，装碗上桌吃起。烹饪技巧：家常菜，无需特别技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